这次一共画了5张铅笔稿，用的是这种半透明硫酸纸，可以在上一张的基础上继续进行绘制，尽可能每次都至少解决一个问题，这样哪怕稍微慢一些，也能看到自己的进步。我们需要正反馈来获取信心和积极的态度，毕竟一开始是最容易放弃的嘛。做这个教程呢，是临时起意的想法，因为我个人不太擅长线稿，能画成这样还是比较满意的。毕竟手绘不像板绘有这么多修改余地，容错率也更低一些。如果你也为线稿苦恼的话，没准这个视频可以帮到你。这是画第一张草图的过程。我平时画人像主要用色块起稿，习惯先画暗部，而用线稿起稿的话，要先确定各个结构的位置。动漫角色的脸通常宽度比长度还长一些，眼睛大概要占据整张脸一半的比例，然后鼻子和嘴非常迷你。而我想画的半写实风格，脸型和写实风格的比例差距不大，只是嘴巴和鼻子可能简略一些。我按照平时的标准面部比例进行绘制，但画来画去总觉得不太对。我很快意识到自己在面部五官上花费了太多时间，而手小甚微，索性快速把头发和衣服的大型打完，其他问题延后处理。第二稿主要解决第一稿最不满意的地方，也就是五官比例，降低眼位并且缩小眼睛的尺寸，使得整体风格更统一。我修改了好几次鼻子和嘴巴的形状，之后还重新设计了睫毛和脸型。一些参考图上没有的东西或者风格不同的部位，也要逐步补全。有什么无法决定的部分，就先画一种可能性上去试试。如果不合适，可以下一轮再改。感觉五官还有进步空间，这会是下一章的重点修改部分。第3次画线稿的时候，我再次调整了五官的刻画方式和脸型，确实这部分进行改动之后，整张图看起来感觉好了很多。这次头发也按照我的个人喜好进行了分类，还有构成上的处理。由于我对面部结构还算熟悉，所以不需要额外的参考，只是对比例、形状还有位置进行微调。我画图有蹭线的习惯，很多人说这种习惯不太好，但管它呢，能画出来就是胜利。虽然第3章已经初具雏形了，但没有刻画细节，而且除了面部之外的其他部分都没有进行过多处理，所以第4章在微调面部结构的基础上，要把各个部分都大致画完。我需要确定之前的草图上哪一根线是这次描线需要的，它应该是这次的最佳选择。然后像眼睛、耳朵之类的，不仅要考虑对称，也要考虑角度是否合理。我在这一步略微加重了部分重要位置的线条，让它能分出主次关系。对于这种线稿，画头发是个重大工程，头发的处理类似缎带，要注意整体走势、大中小的分布以及小细节的安排。如果在这上面遇到困难，不妨用个小纸条扭转一下各类角度，总能摆出类似的参考。头发的大方向需要统一，可以画一些小碎毛和单独飞扬的发丝，丰富细节。细画的时候，主要还是头发和衣服这些之前没怎么画的东西都需要一一补全。头发的布局和安排是我自己处理的。我喜欢在一些交错的位置压重线，也喜欢画那种零碎的交错的发丝。不过有一点需要注意，尽可能不要把发片画成大小一样的，需要错落有致，这样才不会显得过于呆板。参考图是动漫风格嘛，物件都偏纸片一些，没什么厚度。在勾勒细节的时候，如果想起来了，还是补充一下。虽说后期上色的时候也会另外画，但大部分工作都还是前期做足充分准备更好。因为第4章画得十分费神，所以单独给它辟出点时间展示一下。本来想鸣金收兵的，但总觉得作为教程差点意思，细节和精致度都不太够，所以选择了继续细画。第5章换了支2笔的木头铅笔，之前用的是 HB 的自动铅，因为之后打算转印到水彩纸上，所以我选择了深一点的颜色。
这张角色是微微抬头的姿势，然后镜头是俯视角，所以角色的下眼帘能看得比较清楚，需要都画出来。木头铅笔除了要削尖有点麻烦之外，其实它本身比自动铅笔的适用范围广，要什么尺寸自己削就是了。关于是画连线还是画断线，画粗细相间的线还是画统一粗细的线，完全是个人喜好。对初学者来说，能画出来比什么都重要。偏好可以慢慢养成，甚至都试过之后再决定也行。不过我个人不推荐完全模仿，你可以向各位艺术家学习，但如果你画得很像某些人或者某位艺术家，那你恐怕就没有超越他们的机会了。这是一个任何时候都适用的概念。我最后细化了一下，就是这次最终版本。我知道它还有提升空间，也可以继续进行线条的粗细控制，以加深对比。但作为之后成品图的草稿，已经够用了。理想状态肯定是对着参考图能直接画出这种图，但难以直接跳到这一步的情况下，把大目标进行拆分，逐步达成是一种很好的方式。而这一理论适用的范围十分广泛，希望它对你的其他学习也有帮助。感谢您观看这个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is video and see you next time.